还是要看一下的。这样的员工还有没有沟通的必要？接下来要上场的这位呢，可以说是本场最难请的，比狗哥和孙红哥哥都难请。没有想到，最难请的是我们自己的员工，鸟鸟，给他发消息让他来上节目，人家不是不想来，人家不回。掌声有请社恐狂人鸟鸟。大家好，我是鸟鸟。我在脱口秀大会上讲了一些内向的段子，现在还有点出名了，所以我现在是出了名的内向，以至于别人看到我参加聚餐都会跟我说你竟然来了，我说是啊，不是你邀请我的吗？他说但我没想到你真的会来呀。当时空气安静了一分钟，轻轻松松又产生了一个社交名场面。人们觉得内向的人好像完全不出门，但其实内向的人也是会户外运动的。有一次我去玩飞盘，网友说竟然连鸟鸟都去了，我觉得很奇怪，飞盘狗都能玩。我为什么不能玩呢？当然人们可能宁可和狗玩，因为虽然狗也不说话，但它们看起来比较外向。这里也没有说外向的人都是狗的意思。还有一次在健身房，我练得满脸通红，面目狰狞，突然有个人走过来指着我说他是鸟鸟，他是鸟鸟。当时我就想糟糕，被发现了。但我灵机一动，突然大笑，我说哈哈哈哈，没错，我就是鸟鸟。那个人说对不起，是我认错了。以上是社交名场面第二则。我觉得内向的人社交之所以困难，是因为大家对内向还有一些误解。在一些人的理解里，我好像都不能快乐，不能笑得很大声，如果笑得大声人设就破了。但内向的人也是可以大笑的，不能大笑那不叫内向，那叫抑郁。我经常大笑，看短视频大笑，听脱口秀大笑，被人认出来也会大笑，哈哈哈哈！我为脱口秀付出太多了，很神奇。其实内向的人只是不太喜欢社交，不是不能社交。内向和社恐是有区别的。真正的社恐、密恐、恐高、洁癖、强迫症，那都是病。内向又不是病，病至少是可以治的。内向只是一种终身伴随的性格缺陷，不影响寿命。我甚至认为我们内向的人活得更久，万一活得短呢，我们也不会到处说。有人问我说你希望别人怎么对待你们呀，我说你把我当正常人就行了。有时候外向的人和我说话也会有点小心翼翼，我心里就有点生气，说好的外向呢，怎么遇到内向的人就不会说话了？我内向还是你内向啊？托不花托总在书里写啊，他小时候也很内向，但后来他明白，和人沟通不是说话越多越好，关键在于是否让对方觉得你在倾听他。技巧高超的人即使一直说嗯，也能完成一场社交。原来这就是内向者的技巧，我以为这是内向者的症状呢。你想想，别人问你吃水煮鱼还是小龙虾，你说嗯；别人问你喝奶茶还是喝可乐，你说嗯；别人问你是不是不想跟我说话呀，你说嗯。你是完成了一场社交，你也没有第二场社交了。
其实上了节目之后，我的社交还是比以前轻松了一些，因为我心里有底气了。之前我害怕我内向影响工作影响关系，但现在我有演出有观众，我知道即使我做真实的自己，也总有一部分人会喜欢我，甚至大家都更爱跟我在一起，因为只要有我在，场面尴尬就怪不到他们。最后我想说，虽然我话少内向会突然哈哈大笑，但我是个正常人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正常的鸟鸟。可以，厉害厉害厉害，突破了。好难啊，你怎么会遇到一个这样的人，把他当正常人呢？全程徐志胜都挺开心的，说到外向的人是狗的时候。鸟鸟挺坏的是吧？鸟鸟你看他文文弱弱的，挺狠的。接下来要上场的呢，就是微表情专家姜振宇啊。姜老师呢，是可以通过大家的微表情，就通过你一点细微的这个表情，就能知道你心里在想什么，挺可怕的其实。所以等一下他上来之后呢，大家就给他巨大的表情，好吧？要么就笑，不好笑就很惊讶那样的，不要被他抓到。掌声欢迎姜振宇。大家好，我是姜振宇。聊社交，你们早就应该请我。这帮脱口秀演员就没有一个懂社交的。我一来我就发现，你看鸟鸟自己坐在一个角落里，谁都不说话。我本来说上去握个手，打个招呼吧，志胜蹭一下窜出来，一巴掌趴我后背上，然后说：“哟，老四，您来了，一路上挺辛苦吧。”当时我就明白了，鸟鸟可能是重度社恐，但志胜就是单纯在吓人。我研究微表情有很多年了，这个专业啊，应用非常广泛，常见于刑侦、审讯、面试和桌游。所以我现在呢，不但能够判断你是不是坏人，我还能判断你是不是狼人。微表情这个技术比较微妙，不能乱用的，尤其是如果你只掌握了一点点皮毛。像我们班有一个男同学，他相亲次数非常多，而且人姑娘都已经拒绝他很多次了，说对不起我们不合适。这个男生完全不放弃，他跟我说，姜老师你知道吗，这个姑娘虽然嘴上在拒绝我，但是通过微表情我判断出来了，她言不由衷。